有一位月传禅师，是一位善于绘画的高手。可是他每次作画前，这位师傅必须坚持购买者先付款，否则他绝不动笔。这种作风常常遭到世人的批评。有一天，一位女士请月传禅师帮她做一幅画。月传禅师问：“你能付我多少酬劳啊？你要多少，我就付你多少。”那女子回答说：“但是我要叫你到我家去当众作画。”月传禅师答应了。原来那女子家中正在宴请宾客，月传禅师以上好的毛笔为她作画。画成之后，拿了酬劳就要离开。这时候，突然，这位女士对桌宴上所有的客人说道：“大家听了，这位画家只知道要钱，他的画虽然画得很好，但是他心地肮脏，金钱污染了他的善和美。出于这种污垢心灵的作品是不宜挂在客厅的，它只能装饰我的一条裙子。”说着进屋拿出自己穿着一条裙子，要月传禅师在裙子的后面作画。月传禅师问道：“你出多少钱？”女士答道：“随便你要多少。”月传禅师说：“纹银200两。”这显然在当时是一个特别昂贵的价格，但是那位女士爽快地答应了。月传禅师按照要求在裙子上画了一幅画，就走开了。很多人怀疑，为什么只要有钱就好，你受到任何侮辱都无所谓呢？月传禅师，你到底心中有什么想法呢？原来，月传禅师居住的地方经常发生灾荒，富人不肯出钱救助穷人，因此他自己筹资建了一座仓库，储存稻谷以供赈济之需。又因为他的师父生前非常慈悲，曾哭着许下大愿，愿帮助当地的民众消除灾荒，他要建造一座寺庙。但不幸其志未成，师父就作画了。月传禅师立志要完成师父的遗愿。当月传禅师完成的意愿之后，他抛弃画笔，退隐山林，从此不复再画。忍辱精进，就是让我们知道，只要坚持自己的行为是正直的，是为众生的，你就不必去计较别人对你暂时的不理解，要把完成自己的正信正愿放在首位呀。